大家好，我是阿水。今天我们将乘坐雅万高铁从印尼的首都雅加达前往第4大城市万隆。雅万高铁是中国高铁出海的第一滩，它全线采用了中国标准和中国技术。它也是东南亚乃至南半球的第一条高铁。现在发车还有半小时，让我们赶紧出发去看看中国高铁吧，看看这座有印尼分口的雅万高铁怎么样。它这个高铁还挺高级的，我看了一下，扫2欧码就行了，也不用取那个纸支票。看一下安检在哪里。这个高铁站建的还是挺好的，因为它去年才通车嘛，所以整个高铁站看着都很新。安检完对面就是那个检票口了。我们是12点的高铁，时间很充足，现在还有20几分钟。因为全面采用的都是中国标准，所以哪怕是这个安检仪，它都是从中国进口的。看上面还写了中文字。然后在这边可以看到印尼版的中国高铁的模型，我进看一下。这个应该是他们的1等座，这个是他们的2等座，跟国内一样，一边3个位置，一边2个位置。现在距离我们发车时间还有多久啊？他们是在排队了吗？走吧，走吧，我们去排队扫码进站。排队的人还不少哎，那边更多，同一班车的。我们提前在一个叫乌许的软件上买了票，感觉跟国内的12306差不多，然后会给我们一个2维码，待会儿我们就扫那个2维码进站。浓浓的中国风，跟国内高铁一样，它这个2楼也开了很多小店。Thank you。是这辆。对，然后是02D，就这里。Hello。再看它这个屋顶。它那个屋顶呢，也是结合了印尼当地的特色和一种叫编织文化来建造而成的。哇，这跟国内的动车可以说是一模一样。这儿，好，这种位置。哎，哦。我们现在已经坐上高铁了，整个高铁现在非常安静，感觉跟国内的热闹的环境有点不一样。然后呢，雅万高铁总共100多公里，我们整趟旅程只有30分钟的时间。如果你坐大巴或者是一般的火车的话，要3个多小时才能到万隆。那你坐这个高铁的话，30分钟就可以了。这是他们餐车上面的菜单，这个什么起司派，15K7.5块一个，咖啡的话15块一杯，餐车在5号车厢。这边呢，就是它的一些零食、饮料和一些面条。这个是饮品吧？哦，这是那个零食。我很少在动车上面点东西，所以我也不知道它的价格跟国内动车比的怎么样。这个东西是药吧？哦，是哦，居然还有卖药，这么神奇。我们高铁就是盒饭40元一盒，所以我从来没在高铁上吃过东西。这坐起来一如既往的平稳。雅万高铁的车票呢，一个人是250K，相当于人民币的话125块30分钟，感觉还挺贵的。不过我没有坐过国外的中国高铁，所以来体验一下。他们当地人的月收入只有2000人民币左右，所以125块钱一张票对他们来说其实真的是相当昂贵了，而且只有半个小时，只有150公里，所以可以看得到这个车厢它其实上座率还不算非常的高，而且坐的我感觉大部分都是华人应该。而且今天是周日，讲道理坐高铁的人应该会比较多的。这趟高铁到目前看来，你是不是觉得跟国内都是一模一样的？对。你知道我现在最好奇什么？你说。我最好奇是他们的厕所。因为在印尼啊，包括马来西亚、泰国那边，他们厕所里面都会有一个喷枪。然后国外的人好像不太习惯用蹲厕。对。所以我很好奇这边厕所的改造。那就是改成蹲厕改成马桶吧。我不知道，你去看一眼。好，因为我们国内高铁其实也是有些地方有蹲厕，有些地方是马桶。它好像是这样的，一边蹲厕一边是马桶，就是车上都有的这2种。那这边可能就改成2边都是马桶。对啊，不知道马桶有没有喷枪。
来看一下它这里的洗手间。不出意料的是马桶，其他的跟国内都很像，没什么区别。果然，这里不仅有马桶，还有喷枪。据说雅万高铁呢，中国的投资当了大头，还有部分是以低息贷款的方式借给印尼政府的。然后呢，中国占了部分的股份，有50年的经营期可以收回它的投资款。那目前来看呢，感觉入座率不是很高，可能它收回投资的时间会有点拉长。不过这是中国出海第一单嘛，可能赔本赚吆喝的概率比较大。出国了才知道祖国的强大。在东南亚感觉交通是一大问题，在国内啊，你到哪里都可以坐高铁，非常方便。在这里坐火车或者大巴，感觉一坐就坐半天或者1天的。现在速度已经飙到了331公里每小时，但感觉整个列车前进的还是非常的丝滑。我没有带硬币，但我可以带了一个纸币，小小的震撼。这条雅万高铁一共修了7年才修好，因为爪哇岛呢，它位于赤道附近非常活跃的火山带，那爪哇岛全境呢排列了120多座火山，其中还有30多座是活火山，所以它整个爪哇岛的地质啊，它是比较的松软的，整体的建造难度呢就比较大。感觉屁股还没坐热，刚刚广播已经在播报，准备下车了。30分钟真的很快。自动门，看到我们中国高铁在印尼也非常的受欢迎啊！火车尽头有几个人，有几个印尼人正在轮流跟火车头合影，看到了吗？他们都非常喜欢这东西。轮流拍照看这个新兴玩意儿。现在我们到站了，可以看到这个站台跟国内也几乎都是一模一样的，除了这个文字的变化，还有这个车站。这2天在印尼订票的过程当中，其实我个人觉得印尼的陆路交通啊，说实在的不是很方便。之前呢，我们看了从雅加达到万隆的普通火车的车票，大概是75块钱，但是要耗时3个小时。而这趟高铁虽然它价格更贵一点，贵了50块钱，但是它足足节约了2个半小时。我用50块钱的成本来买我2个半小时的时间，大家觉得合不合理？大家觉得划不划算？它这个站呢，离万隆市区还是有点远的，待会儿我们要坐大巴车过去。可以看到这条铁路的后面就是当地人的一些民居。Hello? Tujuan mau kemana? What? What's your destination? Bandung. Oh, Bandung. you want to go to Bandung? Yeah. If you want to go to Bandung, you use car feeder right there. Oh, this way. Yeah. Just show your ticket in the gate. Oh, not this exit. This is exit. Go to lobby and then Oh. exit gate to feeder. Okay, thank you. Okay, you're welcome. 谁？哦，他这边写了，没看得到。这个是他们那个，可能有点像摆渡车什么的。刚才那个小哥特别热情，他问我是不是要去万隆、班杜，我说是，他说去那个下面乘车就可以了。去哪里啊？那下面乘车就可以了。我刚才就是在拍对面的那个房子。他说那个显示我们的2维码就可以了。我2维码又显示不出来了。又显示不出来了，刚又没拍。笑死！我应该是小哥。Thank you. Thank you. You're welcome. Ticket you are. Offline， 就是我们在淘宝买的那个数据卡，信号时好时坏的，我不知道是卡的问题还是这边那个基站的问题。刚刚阿水他那个2维码又显示不出来了，在那边弄半天。我们是不是要抓紧了，还是我们最后一个？有可能。我以为是坐那个大巴车，原来
个火车 ，Hello。哦，原来是做这个。这个看着也不错，里面挺干净的，设施挺好的。哎呀，好像没有位置了。找到一个位置，坐下来。它这个车厢也好整洁哦。请坐，真皮座椅。就它这个车厢啊，又像地铁有那个杆子，又像火车有这个椅子。它这个坐着的舒适感觉比普通的那种硬座火车好多了，强多了。对，看着挺好。哦，很高级这车厢。Please be informed that this is a non-smoking train. You are not allowed to smoke anywhere on the train. 这是这个火车的前进速度，还挺慢悠悠的，刚好可以看看沿途的风景。这边应该他们的乡村地带吧，都是那种民居。朋友们感受一下这个乘坐体验，宽敞座椅，真皮触面，还有一个超大的全景明镜。大概坐了20分钟的小火车，现在我们到万隆市中心了。这小火车真不错呀，舒适，虽然有一点颠簸，但是不影响乘坐体验。然后明亮、干净，这里有片小小的景观。车站的背景音乐是那种特别有印尼风情、特别有热带风情的传统音乐。一下电梯看到一个 CFC， 我觉得陆路交通最好的一点就是我们可以看到沿途的风光，就是有一种很飞快的速度去一瞥当地人的生活。就像刚刚我们穿过了城镇、乡村、梯田、田野，可能还有雨林吧，这是我们坐飞机体验不到的一种享受。Oh, you use Oppo? Yeah. Chinese phone? Yeah. I'm support yours. I have to pay for the parking here 3,000. So 30,000 rupiah. Is it 27? Yes, I asked for just for the few cents. 这哥怎么说呢？凭着他的努力认真，赢得了我们的订单。我们一下车站，外面就有好多揽客的，然后我们刚好我们的卡呢又不是很好用，然后这哥就给我们开无限，搞得我们呢不坐他的车呢有点不好意思。但他说用跟 Grab 一样的价格给我们嘛。Terima kasih. Terima kasih, yes. Terima kasih. Oh. And then your welcome is sama-sama. Sama-sama. Oh, 这个我能记得住。Sama-sama. Yeah. 这个好记。哎 ，How to say hello? Hello. Usually, yes, almost the same. We say hello. Oh. But the majority is the Muslim in here, so we call the Assalamualaikum. Hello, hi. Hello, hi. OK. Hello or hi. Hello, hi. 他那个 You're welcome 怎么说来着？我忘掉了。Masa masa. 哦，masa。小天才。Sama-sama. Sama-sama. 语言小天才。 By the way, what's your name? She is Ting. T. 听 Jin. And Shui. She. 水。 Yeah, oh yeah. She. What's your name? Danny. Danny. My name is Danny. Yes. Okay. 这哥很励志，一下子就跟我们说他没上过学，他这英语都是自学的，牛逼。牛逼。这个英语自学啊，比我们这个di sana Bu. 学了10几年的英语的人口语还要好，哎，太不弄你不羞愧啊！ This way.